路线一样能蹂躏。你不懂光明的交集，碰一碰到的是更硬，你的感觉像该吹的要follow me。给你下指令，我不是在询问你意见，牛都不怕火，随你挑时间或地点。说过的话都像是预言，有诺言它制造为应验。开话别被我给听见，对手让不利的信念，你渴望的活得像避免，但老子的目标是 C 线。一如既往的 hustle man， nobody 知道我 trust man， 厌倦了这一场 fucking 演，无谓你自己感到险。无论你再怎么解释，我都觉得你我不在一个 level。最深的我不想回家，偷偷还是研究我的 demo。老子永远 C 位，你们只能站在我的背后。你们的否全部都太软了，我想也许只能骗到那些才入门的新手。还有脑残孩子总是爱耍脑筋，天黑路滑却能该得小心。老子所有一切从来不看交情，特证书不可能留下我的手印，你我奔波同一路，离到手只能说句拜拜。如果敢在背地暗示手段，便 kick 等你来挨。不敌，吸引你注意，老子们要没有吐气，好我都在我的兜里，24 hours不需要休息。On me， 所有的单纯早已经被小后殆尽 ，slowly， 没有些光的笔一样能让我们蹂躏。无敌，对暗后才能被放行，对手像儿子放话 ，How can you follow me？ 笑，你的死亡我心知道，你在偷袭各地，棍子发发，我在走。